现在买个东西垫垫肚子。好了。那有想买喝的吗？Let's go。吃个鸡肉饭。他们家的鸡肉饭其实是那种一块一块鸡肉。不错啊，我喜欢这种。吃饱喽。好哼。上周如果要最近，好像真的是等刚刚那一家。你要不要先逛哪一区？你们要先逛这区是泡汤的，对不对？还是我们先去那个，可以啊，好，可是好像是大众卤汤吧，还是有汤屋，我确定有大众卤汤，我刚看游记有看到，大众在永义没有，好像是裸的吧，还是不是？裸的，永义其实车上也是有啦，但是因为他们分男汤女汤欸，所以应该是裸的吧。可是他说汤屋是什么意思？就是有汤，但都是要穿泳衣下去，像这样子。哦，所以汤屋不是就是我们这。哦。还是你们介不介意我在这边去弄个十分钟弄个东西？先煮蛋跟弄。好啊，外面这边是会不会在这边买？没有。你确定吗？会不会等一下又走回来？蛋煮蛋，对啊，所以这个加热篮应该会炸掉。还有五六颗吧。嗯。
康姆斯吧，先去买。要几只？两只？有两只吗？一只够，可以哈，可以。你说多少？410。410。这边是要拿食材。对。他们这个声音好像医院。不要拆哦。直接放桌上面。对，不要插进去。要放在最上面或最下面吗？我建议是放在最下面，因为最下面。啊、这都煮20分钟，花生煮5分钟就好。所以我等一下，那我要怎么拿出来？花生吗？我想一下。还是我把它放上面一点。看你啦、啊，因为其实 它会飘走了，对。其实花生煮多久都没关系，重点是要让它热热的。所以我如果直接一口气煮20分钟可以吗？会不会烂掉？好，但这个我觉得这个我比较喜欢这个，我觉得这个人好像比较少一点。然后呢？放下去就好了。啊，你手小心哦，我很怕你烫到。嗯，这样就可以。让它煮一下，可是上面都没有沉下去啊。啊，应该是这样。转一边。为什么它不沉下去呢？那我来，我看可不可以把玉米转。它是浮力的问题啊。下手在一个角度，看这浮力的问题。大哥，请问一下，它为什么一直浮起来？因为你只会50%。啊？50%？我在教你，就100%就会了。好，谢谢。教你好不好？好，我等你。没问题。因为你们放是不是都在上方，对不对？对，它是不是左右漂浮？嘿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放在外面摇摇，放出去赶快拿回来，有差吗？你有看到差别在哪里？差别看不到，看不太到。我再一次，这样你的篮子是什么？是不是这样直直的？对，我们放在外面摇摇，赶快拿回来。你的男子呈现是什么写的？哼，是不是比较贵？哦，按花生这样子没差嘛，对不对？因为铝箔包它会导致啊。哦，也是哦。材不一样。哦。啊，那个小白鼠上面是叶子啊。对啊，没有我擦。没擦，我们要吃肉，不要吃叶子。好，大哥，谢谢。上台去。好，谢谢。哎，时间你们要计时的。哦，20分钟了嘞。你帮我计时。应该对啊，你有计时吗？还没，你看一下时间。25，我们现在是5分。现在计时就对了。2000 years later. Let's go. 我的站。各位游客，大家好。应该已经煮好。欢迎临时机已实施电子收费。哇，完全看不到。是哪里？是这个吗？有。对，这个。哇，完全弄不到。烟雾弥漫，我们开始烦，有抽就有抽，从来没有烟雾弹。拿不动。可以吗？还是我来？需要我来吗？啊，这个要放哪里？范围。要冷却蛋吗？啊？本园区小废区共有2处，设置于服务中心旁第2停车场。但是它只有蛋类。各位游客多加利用。玉米不行。谢谢。好，不建议啦，因为你会碰到嘛，那还是比较好的。走吧。Let's go。这么脏吗？Bad the sun, babe. Bad the sun, babe.
你有泡到汤，我们来泡个脚也好。泡脚还是蛮舒服的。Later， 终于搞定了，好，走吧。我们去逛逛啊。其实这地方真的是蛮悠闲。还记得我以前的梦想是那个。那个？就不是有一个可以从高速跑下来？可以啊，你想去还是可以让你去啊。你说的是那个啦，那叫什么伞啊？崇德影玩的那个。降落伞也不太。那下次你跟妈妈一起去玩啊。啊？我好像那前面有个教练。对啊。教练肯定喜欢。他会带着你飞啊。还是晴晴，你要重问一下你儿童时的旧梦。使用方法：每日一到三次。有温泉鱼。那我要先开去缴费，你们两个先上车。